第九题，甲乙丙三人在南北向的中城路上，向北为正，若以甲为参考点，乙位置为正215公尺，丙位置为负81公尺。现在改以丙为参考点，乙坐标将变为下列何者？我们在一个南北向的中城路上，我们以北方为正，那么我们以甲作为参考点。那么乙的位置呢，是在所谓的215公尺正方向，而我们的丙的位置呢，是在负方向81公尺。所以，如果我们现在改以丙为参考点，乙就是在所谓的正方向北方，那么距离就是215加上81，也就是296，所以应该是296公尺。所以第九题问我们说，现在改以丙为参考点，乙坐标将变为下列何者？我们答案选的是 A，正296公尺。